话放这儿了。继《快乐大本营》之后，大侦探就是我心中最好的形象。看到大侦探11季演唱会闪亮登场的时候，小金我高兴的呀！爱看的综艺终于更新啦！自从小金我看过一集大侦探之后，他就完美的变成了我的饭搭子，每次吃饭都是先给大侦探调出来。虽说小金我胆子小，和朋友亲密室逃脱，全程不睁眼，但人越怕啥越喜欢啥。小金我还就是喜欢这种综艺，看到他们的演唱会舞台，一个个熟悉的面孔大胆的回忆一起走来。既然如此，那就恭喜大侦探开启新一季。从最开始的第1季到了现在，他们在节目里创造了无数名场面，不用过多的言语，只用一个眼神就能告诉我们他们之间的羁绊有多深。他们每一个人都是明真构成群像力量的关键，大家都在用自己的方式让节目变得更好。就比如总是用最走心的演技带大家进入角色世界的杨柔，每次都能靠极强的感染力让大家共情，尤其是龙门童那期，他用完美的演技将龙门童的故事展现得淋漓尽致。因为我确实跟他有同样的经历，然后其实我当时也很小，我也不懂他在对我做什么。他跟那个女孩子在做了同样的事，我就跟他讲，我说你以后不要再穿裙子了，如果你不要再穿裙子，可能就不会有这些事情。说实话，看得我身临其境，甚至都开始觉得这些经历是不是杨柔本人的故事。还有之前号称名侦搜证犬级别的鬼鬼，虽然看起来总是傻傻的没心眼，但别因为这个小看他，他可是大侦探里第1位零票逃脱的凶手，能在双北之间顺利逃脱，牛成啥样了都。小金我当时愣是没看出来，估计是被可爱鬼迷晕了。在大侦探的女玩家里，出名的还得是无心的抗辩能力，完全就是教科书级别的，面对一群人的联合推理，依旧能保持冷静，把问题抛回去，直接扭转局势。这要是搁小金俺身上，早就跟煮黑芝麻汤圆一样，馅儿都漏没了。像这种漏洞百出的，就需要一个冷静能给俺撑腰的姐姐。而王鸥和戚薇正是如此，当撒贝宁质问王鸥，而被他冷静沉稳的反问：“你的证据呢？”表情和挑眉，这完全就是为我出头的大气姐姐。虽然戚薇来的期数不多，但只要一来就是经典，尤其是七支笔那期。我戚薇觉得，但是她那个七支笔不觉得。真是给小静我笑发财了，看来师姐很想成亲了。要是说能逗人笑，当之无愧是大老师，每次都能在紧张的气氛中突然来一下逗笑大家。不对，怎么能给魏晨忘了最著名的啊？他说他是岛民。这一句话可给撒贝宁高兴坏了，终于找到自己的专属翻译官了。还有我们的大西花，当时一身白雪公主美得不可方物，但是抗辩和推理起来又有逻辑又有梗。为什么要藏得那么深？对，你们家房本不藏深一点吗？他不是你们家房本放在书架上吗？我不相信。当然，一个团队里不能光搞笑，没智慧担当啊！有请张若昀，这位简直是完完全全逻辑怪。好，2、3、4、6这个大三角，真一要开始了，开始打脸了。他们每次推理的时候，俺都听不懂。最后压轴出场的还得是我们的何老师，一款全能选手，以至于不参与最后排名，控场推理加接梗一个不落。和撒老师双修那次，看得小金我只想尖叫。但比起他们每个人的高光瞬间，我更喜欢他们用心对待大侦探的态度。大侦探在经过背叛之后，形象的力量直接上升一个 level。第7季因为被原始团队背刺，导致节目无法按时播放，于是他们联手转来录节目。张若昀推到其他工作，许久不露面的乔振宇，受伤且还在准备婚礼的魏晨，怀着孕的戚薇，虽然撒老师不在，但依旧对节目的进度保持关注。他们一路走到现在真的很不容易，这样的形象在小金我眼里完全就是最好的形象。最后再说一句，俺是真的想看一看全员回归一次啊。